叫国家高速网络与计算中心的，好像网络很快啊什么的。可事实上，频宽吃太多的话，会占到我们光中心的本业啊，所以不行。所以我们要去了解这背景。所以一开始就是先去了解这些背景啊，那大概频宽多少啊什么，所以可以看出来，其实它的频宽没有很高啦，每秒大概312K。以那时候2013年的话，平均来说哈，他们抓了2012年5月的平均资料哈。那尖峰的话大概2倍，离峰可能只有1/2哦，这看起来其实真的不是很多啦。然后 cache 的那个 hit ratio 哈，就抓到的那个，就是有些你可能说 data cache 在这里，可是 user 去抓的时候，不见得刚好你 cache 住的哦，所以这个大概有20%会 miss 掉，所以还是要从原来的地方再去刷哦，类似大概是背景资料。那他们那时候的预估大概每个月是3%的成长哦，这是复利哦。这种成长，如果照真的每个月3%，这很可怕啊！一年下来就会成长，真的会蛮多的哈。所以这大概是那时候他就列了一些哈，大概过去找了一天，然后过去24小时，在亚洲大概所有的单位、所有的国家啦，哦，那大概看出来前3名哦，第一名用的最多是印度，哦，然后再来就是日本，然后再来中国，哦，那大概比例大概是这样。那我们台湾当然。没有到很多啦，比例你可以看到对象大概在下面这里哈，大概这样。好，那我们刚才有提到它是一个 type 的概念哦，那它是 content delivery network。其实这种 cache server 它不像我们以前有的经验。一开始我跟他接触的时候，我们这团队跟他接触，其实以我们的想法就很简单，就是 fire 跟我们当初在国网中心建一些mirror site 的经验一样嘛，就是你只要比如说 Debian。Ubuntu Fedora， 那就把档案 mirror 回来就好了嘛。哦，按加打 patch 或者 FTP server 喂出去就好嘛。可是它的概念其实不是这样哦。然后它其实除了一个 proxy 加 cache 这设计，它不是只有档案，它有整个的那个概念跟 file mirror 是完全不一样的哦。所以这部分就是为什么他们要有一些其他的机制来哦，所以它的 CDN 的这种架构哦。那我们其实花了2个月大概去了解这些事情啊。然后再花了4个月去才有办法找到符合我们国网中心的治安政策，然后能把这机器架起来哈。大概这其实就是这没什么技术原因，就是你要怎么符合这技术，然后你在这个单位可以使得这件事情发生哦，就是去了解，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哈。那国网中心这个大概背景啊，那个1988年就开始哈，然后到现在新竹、台中、台南，所以其实我们的能量其实做这种事情，当然你后面看到。真的是对国网中心而言是9牛1毛哦，没有，真的不会有什么问题哦。啊，国网中心当然它是财团法人，这是科技部成立的单位，所以做这种事情又名正言顺哦。国网中心有超级电脑，有骨干的频宽哦，你看绕台湾的话它是20G 的哦，然后对国外它是5G 的，所以等下你看到后面那数字，你刚刚各位可以记得，刚刚只有300多 K 而已的，所以这个其实是相对这个一定是够的哦。那当然有储存设施哈，所以这都不是问题。所以等下你会看到后面的背景资料，真的对国网中心的人做这些事情是9牛1毛哦，没什么差别哦，真的不会很大的差别。但是其实大家都会担心，因为这是你可能是引狼入室，你开一个 server 在里面，然后你可能会把 root 的权限开放给别人。那如果那不是个新的单位，他可以在里面搞鬼的话，你那个1毛就会影响到这9头牛，那可能会让9头牛就出了问题哦，所以这是可能遇到的问题哦。好，那我刚刚也提到，我们国网中心有 SourceForge Mirror， 然后也有我们一些 Open Source Free Software 的 Mirror 在这上面哦，所以各位在用SourceForge 下载东西的时候，你可能就会点到的时候，它下载点就变成国网中心了。当然还有中央，台湾很多单位都是一个 Mirror 单位了哦。那我们这团队刚刚也提到，我们有开发一些自由软体哦。那所以我们一些相关的经验呢，所以我们就去把这个建起来。其实架这个 server 真的没有很大的问题啊，你就把一个它都已经把那个规格、硬体规格、软体规格都跟你讲了，所以这个可以很快就把它弄起来。所以它像当时就是找Ubuntu，它要的是Ubuntu LTS 的64位元版的，就这样 server 版哦。然后最主要是我们要开一个账号，给他们的管理者可以进来哦，大概就是这样。然后后面我会讲到一些其实它的机制。OSM Cache Server 整个机制是非常的完善哦，所以我们花的 effort 在人力的维护成本上面也是相对已经是最低的哦。它的基本要求大概就是硬体就是16G 的记忆体啦，哦，那网络要越快越好啦。那其实最难的就是这个 root 权限的 access， 哦，这是其实最难的。哦，
那储存空间哦，其实才100多 G 而已。这你现在随便买了一个硬碟都大过它这个，只不过你这个硬碟要耐操啊，它是每秒每分都在留资料进去，然后抓资料进来哦，这因为这个 cache server 嘛，所以我们就开始做了这件事情啊，我们就找了一台机器啊，哦，其实这机器就等于像国防中心租用的一台机器，因为当然后面有提到这个其实是一个科技部的计划，后来我们就申请一个科技部的计划，因为这样才能名正言顺。要国防中心其实做这件事情，其实还是也有人一定会质疑你做这个中心做这个事情干什么。当然，我相信各位在座的一定会觉得做这个事情是非常应该的哦。可是外面有很多人他会觉得你做这件事情根本跟你本业有关哦，所以这其实就是有时候你就是要找到一个平衡点哦。那这个 cache server 的机体大概32G 啦哦。那我们这个规格都是当然你现在随便买很容易都超过它的基本的规格啦哦，因为其实它最吃的是频宽啦。哦，然后这大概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它当初是12.04，那现在我们帮是14.04了哈，然后跑 Squid 这样。那这台机器叫龙马，因为其实它 OSM 的 cache server 它有一个惯例，就是它上面的机械名字都要叫跟龙有关的啦，哦，跟龙有关的 ，Dragon 有关的哈，哦，不是 Dinosaur， 是 Dragon 有关的，然后。他列一堆名字我们选啊，那一年马年嘛，我不是说我们总统姓马，我们就选马，是那一年是马年哦，所以就选龙马哦。当然这个字也比较东方味道啊。我们在讲这个时候呢，日本人听到这个就开始跟我们就开始一直跟我们介绍说版本龙马怎么样，一直讲哦，这是一个伟大的人，你取得这个名字不错，是不是？哦，其实跟那个完全无关。不过当然这个大家都会自己去引申的哦。啊，所以当然在去年的2月我们就把这个建起来了哈。那但是建起来，其实在那个官方网页，其实它其实都还没有提到，因为它还慢慢调整，然后看你的稳定性到底是够不够。所以其实他们前后调整了大概到今年的1月哦，才正式对外公布哦。那它正式加了4台在上去，然后正式对外公布哦。所以因为它当然要这样的稳定性，然后它要去找出最佳的那个路由，让所有的使用者去弄哦。所以都花了真的蛮多时间才去在官网网页显示出来的。那其实它整个系统的机制它都完全都公开，所以你的系统的那个管理的那部分也都在那里面。所以你从网页上你可以透过 Muni 这个系统全部都可以看得到。哦，你在 OSM 上面你找龙马，你就可以找到这个机器的资讯。哦，然后如果有问题的话，或者什么疑问，我们要怎么跟那个 OSM 的 System Admin 去联络？当然 email 是最常见的嘛。有时候要比较及时的话，就通过 Jabber 就跟他们聊。讨论哦，那也有 IRC 的管道可以上去哦。那有问题呢，怎么做？当然了，自己先想办法找问题解决嘛。有时候问题，当然你会看到我们后面其实有一些很白痴的问题哦，我们自己造成的。那当然也有是你没办法解决的问题啊。那其实我们跟他接触遇到问题几次修下来之后，他其实跟我们讲啊，有问题哦，你不清楚你就先重开哦。这其实很符合 Microsoft 的 Windows 这个系统的规则，搞不定。小问题嘛，重开，对不对？大问题呢？重灌，对，一个重开，一个重灌嘛。其实这个 Microsoft Windows 为什么会那么多人用？其实也某种程度来讲，因为它是简单，但是其实它整个管理是很难管理的。哦，其实这个话它是简单，管理也很好管理，因为都是它帮我们管理掉。哦，所以其实这个大概问题。有遇到问题，真的有遇到问题，我们大部分就是自己尝试去排除掉。后来其实发现很多问题不在于机器硬件问题或机器软体的问题，反而是在网络设计上的问题。因为我们中心的网络管理有些非常复杂的地方，哦，有时候它就会把你 port block 掉，所以我们有一阵子就是3-4天突然不见了，在这个地图上面 OSM 地图上面消失了，哦，然后赶快去找出原因，最后查到原来是我们自己的网管人不小心或抱某一种原因把那个 port 关掉。所以类似这样的问题，好，所以这个刚刚我提到，你在这个 OSM 的那个你可以从这个 DNS.OSM.org 上面都可以看得到目前你的国家所在的位置，然后那个资料从哪一台来的哈，你都可以看得到是这样的分布哈。所以过去是这样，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当然当初台湾很多地方都是从这个